那 TikTok 及其母公司字节跳动在7号向美国联邦法院上诉，称美国总统拜登在上个月签署的玻璃法案违宪。TikTok 及其母公司字节跳动7号向美国哥伦比亚特区巡回上诉法院正式起诉美国联邦政府，称玻璃法案违反了美国宪法第一修正案对言论自由的保护。TikTok 及字节跳动要求法院阻止法案生效，并在诉讼中表示，美国国会历史上第一次颁布了一项法律，仅针对一个言论平台实施永久性、全国性禁令。诉讼称，玻璃法案迫使 TikTok 在2025年1月19号前关闭，让1.7亿美国用户噤声，不能再在这个平台通过这种无法复制的方式进行交流。诉讼还提到，中国政府已明确表示不会允许出售 TikTok 的算法推荐，并指算法推荐是 TikTok 在美国成功的关键。美国总统拜登于4月24号签署法案，其中要求 TikTok 在2025年1月19号前从其母公司字节跳动剥离，否则将在美国被禁用。凤凰卫视综合报道。